我突然要跟老公分房，我去睡觉了啊，老公，老公晚安，走了啊。上哪睡觉去？旁边那屋睡觉呀。为所有爱执着的。咋的了？去旁边那屋睡觉呀。王哥来了。那那王哥来了，我得去会会他呀。你不用，你不用，怎么说？你别会，我就会会他就行了，我怕你俩打起来。那注意安全。我走了啊，拜拜，老公。你过来干嘛呀？你干啥呀？我去那屋睡嘛。你去那屋睡干啥？就是人不都说距离产生美吗？我觉得咱俩要是分房睡的话，可能更有就是我们爱情的保鲜。你放屁吧！你怎么要跟我当哥们儿了？这是，先把把子拜了吧。大哥，歃血为盟。大哥，二弟，大哥，二弟，二弟要去了，大哥。别去，别去，别去！哎呀，别拽我手！你走了。不是你天天晚上打呼噜，我根本睡不着。我今天晚上不打了。这你能控制了啊？你说不打就不打。我不睡了，我就搁旁边就这么瞪着你，我像守灵似的，我他妈瞅着你。那我更不敢。那我还有一个办法，我还有。那啥？就是你用你的嘴巴把我的嘴巴堵住，这样我肯定打不出来呼噜了。你是不是变态？闻你头发迷人的香气。滚吧，我走了，整那个。不给，你不在这我睡不着觉。咋的呢？怕黑我可害怕，我是一个胆小鬼。